天做的这个椒盐花卷比蒸的都要好吃，看这小颜色，漂亮吧？这里边满满的椒盐香味，一层又一层的，真的特别好吃。看这上边全是锅巴。我家闺女今天上学前又爆饭了，说今天晚上想吃煎花卷。他们两个之前可是最不喜欢吃面食的。300克面粉，3克这个益生菌酵母，5克白糖促进发酵，170克的温水，边到边搅成絮状，和成一个面团。这个面团比较偏软，我是习惯性戴个手套，盖起来放一旁醒发至2倍大。咱们的面也发好了，用温水发面就是快，揉面排气，擀成一个长方形，淋上一层油，撒一层椒盐。这个椒盐粉我们一直都在吃，也推荐给了家人和朋友们。配料表也很干净，这里边只有食用盐，还有各种大料磨成的粉，给它折叠起来。这个宽度差不多切个2指宽，3个或者4个摞在一起，用筷子从中间压一下，这样一抻一卷，一个花卷就做好了。最后一个，这样摞的越多，它的层次也就越多。盖起来2次醒发15分钟，煎锅先预热，喷一层油，醒发好的花卷放进去。煎至下边这种焦黄的时候，就可以加面水了。这个面水的比例待会儿我打在屏幕上。盖上盖子，大概煎个8分钟左右，看到里边几乎没水分了，慢慢打开锅盖，顺着锅边淋一圈油，来回这样晃动一下，让这个锅巴更均匀。趁热撒上点黑芝麻、小葱花，看这小颜色，漂亮吧？看这上边全是锅巴，这里边满满的椒盐香味，一层又一层的，真的特别好吃。还搅了，搅了，这样搅着看哈。